也把掌声送给妈妈，谢谢您。此刻，父亲也将带着女儿走进幸福，走向爱的方向。此刻，让我们共同见证一份责任的交接和幸福的延续。有请父亲牵起两位有钱人的双手，并送上我们最美好的祝福。感谢父亲，再次把掌声送给父亲，谢谢您一路的陪伴，谢谢。此刻，两位新人也将在所有亲朋好友的见证祝福下，共同步入人生中最为幸福的这一刻。朋友们，让我们掌声祝福，一路相随。